天呀！圆圆的脑袋，大大耳朵。互动互动，看到直播间没有？哎呦我的妈！这玩意儿真是不能撒谎哈！哎呦我的妈！爱情一阵风，心儿起波浪啊！天长地久，地久天长，爱你没双倍。不行，我撒谎这玩意儿影响我直播，你们帮我撒，不是？哎呦我的妈！你们帮我互动，让他加灯牌，完事公屏互动。你告诉他直播间一直有红包，让他先加灯牌啊！感谢风起浪涌，就真实，是三峡航程很精彩。我不能再说了，要再说再撒谎，一个劲儿打喷嚏，不行。人生很。尚未会错过花季，而我错过你，身后要错过这。我的公主请开心，快乐不需要原因。我的公主请你不要焦虑，每天多一点信心。我的公主请开心，事事都会有回应。我的公主会天天有好运，这世界会爱着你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你们老大跟你啊？哎呦，难不说。别上。耶，你打你。还是毕业饭了。烦死了！有一个上散粉上粉饼的这是绒粉布，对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粉布都是小熊的，对，还有一个这种方形的，4个。哎，拇指粉，大家2个拇指粉布，一个是植绒的，一个那个平面的。对，这个平面的就拿来上一些遮瑕膏、腮红液，然后这个是拿来涂一些哑光高光的啊。我今天还给大家送一瓶粉扑清洗剂。哇！而且它这个粉扑的丝带还是做了加宽的，是的，就手感更稳。你看，这个拿来上高光，哑光高光，提亮啊。搜一下我的这个，就显得你的面部更加的立体，对，蓬松，对，有折叠度。这种拇指粉扑就这样用啊。拇指粉扑就是铺细节，整理细节。今天9块9拍到手是7件套，9块9开车。上阿姨直接去买9块9已经给你票价格了，可以买了。收啦，我也给大家了啊。对的，对，大家可以，就他们家信誉度是很高的，你们9块9买到这6个真的很划算。人生路漫漫，累了就缓一缓，换个方向，风景会更好看。路不通就转弯，想不通就看淡，山中会有顶峰，湖中会有彼岸。再搭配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今天想吃什么？说，我请客。那肯定得吃点好的呢。没问题，别收拾了，走吧，现在就走。快点，那衣服。现在不应该。冬天的记忆，小巷里面吹过晚风，心里的秘密要用童话去做缓冲。魔法的世界真的存在，汽车被白马替代，最美丽的。我为你翻山越岭，却无心看风景。我想你，孤独拥挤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